17号晚间强震来袭，台南一名妇人急着拉小孩夺门而出，后头先生洗澡洗到一半，顾不得自己全身光溜溜，边跑边穿裤。台东有民众地震当下正在打桌球，忽然一阵天摇地动，一大伙人不玩了，通通往大门惊吓窜逃，连孩子都差点忘了。有人混乱中惊险逃难，也有人不逃，拿着手机录影。旁边妇人却被话锋砸中。不过看看这名10岁小男童，真有概念，抱着狗狗躲到书桌底下避难。只是地震当下，到底要跑户外，还是要原地躲？专家这么说。开关逃这4个字，发生地震到底该怎么逃？专家呼吁原地避难，以保护头颈为首要目标。像这位大哥，头颈护头观念正确。这是我10年遇到最大的。哦，好大哦！如果民众正在洗澡，可以躲浴缸，千万不要像台南这位爸爸一样裸着身子逃生。你在跑的时候，你不晓得你会碰到什么状况，会不会被割伤？地板潮湿滑倒，洗脸盆底下绝对不能够去躲。如果刚好在卖场逛街，就怕商品重重砸落，也绝对不能靠在货架旁。强震之后，小朋友赶紧到防灾教育馆学习保命。这时候状况出现，地震来真的。孩子现学现卖，趴地抱头。专家提醒，近日余震不断，民众应该备好紧急避难包，装有3天份的水和食物。毕竟地震来得突然，得做好万全准备。记者黄玉兰、谢鸿儒采访报道。我是萧慧文，您的生活日常从每天收看中视新闻开始，中视新闻陪您度过平凡而充实的每一天。更多新闻也请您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要记得开启小铃铛哦。